作者按摩师，演播麦小布、萧天意。第2258集。秦晨，恢复你的本来面目，让真龙始祖好好看看。逍遥至尊笑着道：“这搞毛啊？”秦晨无语，一会儿让他变成真龙族，一会儿让他变成人族，以为他是耍杂技的吗？不过秦晨也知道逍遥至尊定然是有自己的用途，当即收敛真龙之气，身上的龙鳞瞬间收敛，变成了人类的模样。金风至尊他们再度倒吸了一口凉气。一旁秦晨瞥了几人一眼，大惊小怪，还真龙族族长呢，怎么跟没见过世面的家伙一样？不过呀，秦晨也是暗自凛然，暗中传音给洪荒祖龙道：“洪荒祖龙，为什么这真龙族始祖能看穿我的身份？按道理说，我化身真龙之后，拥有真龙之躯、真龙之气、真龙之威、真龙血脉和真龙之魂，理论上和真龙族已经截然一样了，为什么我还会被看穿身份呢？”“这很正常，这是因为对方是真龙始祖嘛，真龙始祖掌控真龙一族，能够看穿真龙因果，以因果之力便可知道你的命运和因果，和真龙族虽然有联系，但是却是无根浮萍，自然能够看出来端倪吧。”洪荒祖龙沉声道：“不过一般哪怕是真龙始祖轻易也不可能看出来，如今这一代的真龙始祖不一般呢。”洪荒祖龙神色凝重起来，理论上对方的确能看穿秦晨的伪装，但理论归理论，如今秦晨瞬间被看穿，洪荒祖龙还是感到有些震惊，这一代真龙始祖不好对付。因果命运之力吗？秦晨心中凛然，这一刻他想到了秦魔，秦魔色是他的分身，如今进入到了魔界，打入了魔族之中，以渊魔老祖的身份，能否看出秦魔其实不是他魔族之人呢？秦晨心中一沉，若是秦魔被渊魔老祖识别出了身份，那可就麻烦了。不过秦魔和现在的情况不同，他本身便是异魔族精神种子所化，可以说他本质上其实便是魔族，应该会不一样一些。秦晨暗自深沉。而此刻真龙始祖目光已经落在了秦晨的身上。秦晨，他隆隆低喃，这个名字有些熟悉啊。没错，逍遥至尊轻笑，哈哈哈哈，秦晨此人乃是我人族天宫座弟子，在圣主境界便曾被渊魔老祖麾下的魔孙追杀之人，如今已经是我人族天宫座代理殿主了，未来呢，甚至会成为我人族联盟的代理盟主。秦晨看过了，什么时候的事儿啊？我自己怎么不知道啊？这和我真龙族有什么关系？真龙始祖冷哼了一声，目光森寒地看着秦晨。而且，此人身上为何有我真龙族的龙魂之力？想要冒充我真龙族真龙之躯容易，夺舍、炼化我真龙族都可形成。真龙之气也简单，只需凝练真龙之血，便可释放真龙之气和真龙之威。至于这真龙之血，也要解决。万族中有其他龙族，凝练他们的血液，或者得到我远古真龙族留下的血液，凝练于身，也可演化。但是真龙之魂，是我真正龙族真正的核心之地，哪怕是斩杀我真龙一族，吞噬我真龙族的灵魂，也只可壮大自身，无法演化出来的龙魂之力。此子是如何形成的龙魂之力？真龙始祖冰冷地看着秦晨，目光狠厉。不弄清楚这一点，他总是心中不安。逍遥至尊轻笑一声：“这一点嘛，是个秘密，自然不能轻易告诉你啊。”逍遥至尊，你非要和我真龙族为敌吗？轰隆的一声，真龙始祖愤怒，天地间一道道可怕的龙纹浮现出，整个真龙祖地开始封闭，金风至尊等强者变色，始祖这是在封界吗？难道真的要和逍遥至尊不死不休吗？
真龙始祖面色冷漠，目光森寒。若是一开始逍遥至尊愿意退去，他或许还不会阻拦，但是现在看到了秦尘竟然是随意拟化出真龙族人，不弄清楚这个秘密，他绝对不能让秦尘离去。逍遥至尊感受到了界域的关闭，却是不以为意，轻笑道：“真龙始祖啊，何必急切的动刀动枪呢？本座可是带着诚意来的。”“什么诚意？”真龙始祖冷哼：“如果本座告诉你，这秦尘的确是真龙族人，你信吗？”“你当本座眼瞎吗？”真龙始祖暴怒，这种时候了，这逍遥至尊竟然还敢欺骗自己。却见逍遥至尊神色严肃，淡淡的：“虽然很难以置信，但的确如此啊。本座知道你是以因果命运之道来识别秦尘的身份的，如今秦尘已经恢复了真身，你可以再推算一次，此死和你真龙族的关系如何？”“什么意思？”真龙始祖再次看向了秦尘，感知他身上的命运之力。这一感知，真龙始祖顿时变色。奇怪啊，眼前这个秦尘虽然化为了人形，但是不知道为什么，真龙始祖却始终感觉到此人的和他真龙族依旧有着莫大的联系。他的因果命运和真龙族结合在一起，那因果之力之巨大，甚至能影响到他真龙族的未来。连金风至尊这个真龙族族长对真龙族命运的影响都不如秦尘来的大，这怎么可能呢？此子明明是个人族啊，为何会影响他真龙族的命运？真龙始祖难以置信。逍遥至尊轻笑了：“真龙始祖啊，你应该也看出来了啊，此人和你真龙族有莫大的关系，甚至能影响到你真龙族的命运。实际上，本座先前所说的大礼真的就是此人。”“逍遥至尊，这到底怎么回事？”轰隆的一声，真龙始祖的身上爆发出了冲天的气息。此子身上绝对有着大秘密，事关他真龙族的大秘密。想到了这里，真龙始祖顿时一爪朝着秦尘再度抓射过来。这一次，真龙始祖直接施展出了本体，轰隆的一声，一道宛若是星辰一般的巨大龙爪对着秦尘疯狂地抓射了过来。那可怕的气息直接震慑的秦尘动弹不得，并且在那气息之中还蕴含着一股凌驾在这个世界之上的气息。秦尘变色，这是超脱之力，这真龙始祖竟然是也触摸到了这一个境界。关键时刻，逍遥至尊跨步走出，身前出现了一座古塔，是荒天塔，瞬间挡在了真龙始祖的利爪之前。轰隆的一声，整个真龙大陆剧烈地晃动了起来。星空神山之上，虚空震荡，仿佛末日来临。咔咔咔的，就看到了下方真龙大陆瞬间出现了一道道的裂痕，仿佛要爆裂开一般。无数的真龙族人在这股冲击之下一个个纷纷吐血，差点爆体而亡。“不可！”真龙始祖呢变色，猛然的一爪按下，嗡嗡嗡嗡，一道道的真龙之气纵横出去，化作亿万红光，落入到了下方的真龙大陆之中。之前差一点因此而爆开的真龙大陆再度的平稳了下来。大陆之上，无数真龙族人都是惊恐的看了过来，星空神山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真龙始祖目光冰冷的看着逍遥至尊，怒声道：“逍遥至尊！”逍遥至尊却是轻笑一声，不以为意，微笑道：“哈哈哈哈，真龙始祖别激动啊，在这里动手倒霉的是你真龙族人，你不会是希望看到你真龙族人都陨落在这儿吧？”“你！”真龙始祖目光冰冷：“那又如何？你带来之人同样也会死在这里。”“是吗？”逍遥至尊轻笑：“本座完全可以将他们收入荒天塔，届时你确定你能拦得住我呀？啊，虽然在这真龙祖地中本座会吃一些亏，但是真正要是战斗起来的话，我怕你整个真龙祖都要从宇宙之中除名吧。”逍遥至尊的身上一股巍峨的气息升腾着起来，自信无敌。轰的一声，
逍遥至尊宛若是一尊天神，傲立在这里，与真龙始祖遥遥相对。恐怖的气息爆发出来，惊得金风至尊等强者都是骇然变色。始祖，金风至尊等强者急忙高喝，如果真龙始祖真的和逍遥至尊交手，他们几个至尊或许未必会出事，还有逃生的机会，但是这真龙族的祖地那算是彻底就完了，届时他真龙族人必然会死伤惨重，损失无数。真龙始祖呢，自然也知道这一点，恼怒道：逍遥至尊，你到底想做什么？很简单。逍遥至尊看着真龙始祖，本座此次前来啊，的确是带着诚意来的，听闻你真龙族有一禁地叫始龙血池，是你真龙族创族老祖当年所留下的，亦是你真龙族的根本啊。真龙族任何族人一旦成年，便可进入到真龙血池进行洗礼。我希望啊，你能让秦尘进入始龙血池进行洗礼啊。逍遥至尊说道：进入始龙血池进行洗礼，你疯了？真龙始祖难以置信地看着逍遥至尊：你可知道，这始龙血池只有我真龙族人才能进入，即便是你上司带来的那个家伙和我族有一些渊源，拥有一些龙族血脉，也无法进入其中，因为一进入其中，非我真龙族必死无疑。你确定要让这小子进入始龙血池？你要知道，非我真龙族，哪怕是至尊进入，也会被始龙血池给炼化，必死无疑。这叫秦尘的人族小子不过天尊而已，你是想让他进去找死吗？真龙始祖难以置信，始龙血池是他真龙族最可怕也是最大的秘境，真龙族一旦成年便可进入其中洗礼，会有莫大的造化，这也是真龙族数量不多却是能成为宇宙万族中排名前十的种族的原因所在。依靠着始龙血池，任何一个真龙族人都有希望成为尊者，可同样的，始龙血池极其的危险，非真龙族人进入其中必死无疑。逍遥至尊怎么会提出这样的要求啊？他的生死你不用担心，本座只问你答应不答应。逍遥至尊淡淡道：本座若说不答应呢？真龙始祖冷喝：你不会不答应的，因为你知道我逍遥至尊想做的事儿，没人能够阻拦。逍遥至尊霸气道：你！真龙始祖怒道。逍遥至尊微笑道：而且你若是答应，便可知道此人为何能拥有你真龙族的龙魂之力了，甚至对你真龙族将是一个巨大的机缘哦。哼，机缘？真龙始祖嗤笑了一声，他真龙族需要一个人族年轻人带来机缘？不过呀，听了逍遥至尊的话，真龙始祖心头不由得一动，他很是好奇逍遥至尊到底哪儿来的自信，让一个人类进入到始龙血池之中，别说是一个人族天尊了，便是至尊胆敢进入始龙血池也是必死无疑的，这么一个人族天才，逍遥至尊还不至于让对方送死吗？这其中难道还真的有什么隐情不成？好，我答应了。想到了这里，真龙始祖当即冷哼一声：逍遥至尊，你带着这小子跟我来。轰隆的一下，真龙始祖话音落下，瞬间冲天而起，掠向了那虚空的深处。走！逍遥至尊带着秦尘几人当即也跟了上去。逍遥至尊前辈，秦尘暗中传音，这始龙血池啊，听起来怎么不是那么靠谱啊？你放心，我还会坑你不成？那始龙血池啊，是真龙族最强大的宝地，其中呢，蕴含有真龙族亿万年来无数的力量，最重要的是啊，那始龙血池中拥有真龙族始龙的力量，你体内那位的混沌神魔绝对需要这股力量。逍遥至尊轻笑道：你的意思是？秦尘瞬间明白了过来，逍遥至尊的目的
竟然是为了洪荒祖龙。到了，这里便是始龙血池了。片刻之后，真龙始祖冷哼了一声，带着众人来到了真龙祖地的星空深处。眼前一片浩瀚的血池之地呈现在了秦尘一行人的面前。轰的一声，一股令秦尘心悸的力量疯狂地席卷了过来。